哎，你们知道这两口子吵架，外国婆婆是怎么劝架的不？前几天呢，我不跟我老公吵一架嘛，就吵挺大。这个事儿呢，就由我女儿转告给了我婆婆，我婆婆就给我打视频电话劝架。那个劝法我挺服，中国婆婆是能过还得过，秉持着劝和不劝离。我婆婆是一顿骚操作，生怕你离晚了来不及。我俩是咋生气的？你还记着不？就那天我工作忙，让她下班去接孩子，结果她下班之后闻着了烤冷面，去找烤冷面去了。吃着烤冷面之后走丢了，找不着了。然后呢，回家之后狼吞虎咽吃饭，不知道给我留一口，就这么个事儿嘛。当时给我整崩溃了。我的婆婆温迪听说之后跟我说的第一句话，我都惊了。她说：“你这不对呀，你这就是你的错。他跟他前女友可不这样，他跟他前女友可不这样。”我告诉你，他前女友是怎么治他的啊？他上大学的时候有个前女友，来自 Hong Kong，叫 Ella Chu， 这个名我怎么翻译呢？应该是朱爱拉，就不是我损他，我好像只能这么翻译，就朱爱拉。然后我婆婆说，那当年跟朱爱拉在一起的时候，那年轻玩心可大了，啥也不想。有一次攒了挺长时间钱，那大学时候打好几份工，攒够了，跟这个朱爱拉去拉斯维加斯玩，就看着人家赌场了。第一次看着嘛，就想玩，那往里头疯狂投币，输了钱也不走，就觉得下局肯定赢回来。最后钱都输光了，回来路费都输光了。管人朱爱拉借，朱爱拉说没有，人艾拉兜里还有钱，就是不借，给他扔了，人自己回来的。艾拉。你老公最后没招，在拉斯维加斯给人扫了4天厕所，白天给人洗厕所，晚上给人洗牌，被他洗牌的游客也都输精光。他们还很疑惑，今天的牌怎么这么臭？那牌当然臭了，上游洗牌的人手就臭。你看人朱爱拉，人就是舍得离开，人就是敢于放手。你看我儿子让朱爱拉治的，好几年呢，一听着硬币声就想擦厕所，那就是一个投币的决策机器人，投币的决策机器人。你再说说你，他丢呗，你找他干啥呀？你这次给他找着了，下次肯定还丢，你就不找他，他打电话你说啊，亲爱的，你丢了，哦，这真的是太不幸了 ，I'm so sorry。然后你就撂了，你就等着，他能咋的？我问你，他能咋的？他能死不？你担心的是啥？被拐卖呀，市场上他销量不好跑；被谋杀呀，一般人对他还放不倒。他最安全，大不了就被送到公安局去。你公公年轻时候喝多了被送到公安局，警察给我打电话，我说我不认识这个人，他因为没人认领，在拘留所待了1晚上，被一个喝多了的300多斤的印第安土著抱怀里亲。那时候你公公瘦啊，差点没掉人肚脐眼里。哎，我就不去接他。从此他喝酒2瓶啤酒必须回家。你公公布莱恩从此改名不能喝，谁劝也不好使。还有就是你说这个他一吃饭就狼吞虎咽不给你留这个事儿，那就是因为你老给他喂那个好吃的。当年那个朱爱拉啥也不会做，煮个方便面把锅干漏了。那朱爱拉做的铁血方便面，他咋不跟朱爱拉抢呢？他咋知道都给人留着呢？我跟你说实话，就做饭这个事儿啊，他为什么永远敢甩锅给你？他可不敢甩锅给朱爱拉，因为他一共就2锅，再甩锅再漏锅，他就揭不开锅。你学学人家朱爱拉，我就不懂，你说你怕啥呀？你现在你是主场，就是你的地盘，你说他敢咋的呀？给你惹急眼了，你孩子一扣，他拎着他20块钱行李回来跟我过来啊。最后他等了2年，好不容易回到了中国，把孩子交给了你，你签收他走了，他当了一把国际快递员。那害怕的难道不应该是他吗？对男人又学朱爱拉，与其他犯错时横帮竖挡，不如淡然看他如何收场。哎，你知道西方人都觉得咱东方人看起来更年轻这个事儿不？在国外他们经常说这句话，就是 Asians don't age， 就亚洲人不衰老。在他们心中，亚洲女人不好惹，买包不稀拎，口红挑着抹，嘎叽窝没有味儿，脑门上不长褶。天哪，就是神话。虽然咱也不知道为啥哈，就在你们心中我长得就比较风尘，老有人以为我47，但其实在他心中我也是神秘的东方女子，就看不出年龄。曾几何时哈，我大胖媳妇领着我去过一次就温哥华附近什么海滩去游泳去。但说这个比基尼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裁缝下料太节省，寂寞沙洲冷，太冻得整。完后来想咋办呢？给我买套潜水服吧。但是他为了图便宜嘛，就给我买的是2手的，还是个9到12岁男同款。结果我穿上以后，我坐在腿上，在美丽的海景中走出了一个严肃的海警，要现场给他拘捕。这个海警呢，以为我是个小男孩，以为他是个恋童癖，就差点就给抓进去了。这事儿以后有空再跟你唠。那你说为啥咱看着比他显年轻呢？我觉得第一点就是他们特别爱野生美黑，完自己吧还贼拉不禁晒。我这大胖媳妇儿哈，有一次和一群他的这些外国友人朋友在厦门租个渔船出海游玩，结果在船上就突然间就非要调皮，跟人家这个大福建这1.59米的小渔夫斗酒，人家喝白的，他们喝啤的，结果完败。人家大福建代表队，人家这老头喝完咋地没咋地，人家练双杠去了，咔咔给双杠撸的直冒火星子。这几个外国人，我的妈，在船头上倒一片，漂白一片的，直晃眼睛。刚开始吧没啥事儿，这个船的这个棚有阴凉，但是后来太阳公公他慢慢的移步了，一步一脚印儿，一步一个浪，烈日带着小灼心踩在滩身上。这3个健硕的肢端肥大症吧，咱说就是全晒伤了，而且我都从来没见过人类能被晒成那样。关键吧，他是按照大小个来的，幸亏我老公是最矮的，就晒出个蹄儿。最高那个他支出来的部分就越长嘛。哎呦我的妈，那咋说呢？前朝后丘加腰盘都晒熟了。
感觉当时要是再来点蒜酱哈，就直接能下酒。还是道名菜，不知道你吃过没？叫悄悄话。哎呀，敢问青春谁无悔？一群猪羔过热水，矮个只烫脚心毛，高个殃及小花蕊。所以我跟你说，我不是吓唬你，现在他的脚就比他这个人老。再总结别的原因呢，我不知道别人家啥样，就我对我大胖媳妇他家的这个观察，我觉得还有个原因，就太能吃糖。就他们饭后上的这个甜点，这个甜度怎么形容呢？前调是英雄虎胆，后调是红颜薄命。要问味道真如何，一口一个糖尿病。不过我倒是挺怀念，就以前我在伦敦的时候哈，就不用太保养，不用太注意，不用太考虑自己是不是显胖，自己是不是显老。这一回来，哎妈呀，外貌焦虑。真的，我说实话，就感觉身边的中国女性真都太年轻、太好看。等我生完孩子，我也去做个热玛吉啥的。因为我现在也有压力了，需要护肤，需要美丽，所以今天我推荐一款羽西2021年新年艺术家限量版鎏金瓶。妈，你们不懂，我一直老期待就做这个首饰的这一刻了，感觉自己就进入了时尚圈的感觉。羽西这款鎏金瓶有高达9%的高浓度玻色因，还有稀缺虫草精华，能让胶原蛋白流失的没那么快。哎妈，多亮！说实话呢，就肯定有比这个玻色因浓度更高的抗老产品，但是有，比如黑绷带、修丽可紫米精华，但是价格呢，就他们肯定就是更酷炫了。我现在呢，虽然比以前有钱了，但是买东西我还是得买性价比更高点的，就比如这个400多块钱的鎏金瓶，长期使用能淡化法令纹、抬头纹，紧致下颌线，充盈苹果肌，千元级贵妇精华肤感，滋润好吸收，不厚重不黏腻。趁这几天买，还有买1送1的优惠，值得入手。你说就这个人这个情商可咋整呢？真是中国老丈母娘命中一道坎儿，天天给我妈拆台。我妈呀是个很好面的人，俺家人一多的时候，如果谁夸孩子有啥优点，我妈都说随我随我。然后大胖媳妇就说，难道不应该随我吗？我说她说随谁就随谁。然后我姥说，哎，你说咱家这拿铁哈也不怪人别人说，真像个猴，你说随谁呢？大胖媳妇直勾瞅着我妈，随你。然后我就跟她解释，我说孩子随谁这个事儿吧，它不是固定的，你得先分清好赖话，然后随机说。大胖媳妇说，鸡是谁呀？那就说拿铁像猴这个事儿，那到底是随我随姥姥，还是随鸡呀，还是随鸡呀？我妈看着我搁那跟她解释了，跟我说，你俩不用跟她说悄悄话，孩子随谁这个事儿我无所谓，你们开心就好，我随便。大胖媳妇说，你看我刚学会随机，你要随上便了，你要随上便了。咱们很多老人其实心态都这样，就爱显摆孩子。哎呀，那比的那跟小孩似的。就比如他们对小孩成长有套话，什么3月翻身4抬头啥的。我妈很拼呐，在澳大2个月的时候不翻身，我妈就天天怼他翻，他也不翻。然后有一次俺家里来人，这个人是谁干啥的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他的孙子已经翻身了。我妈急坏了，急中生智，她把他的电动床垫子给调了，哎，一边高，然后就跟我这个远房的老姨啊展示这个孩子是怎么咵翻身的。我这老姨说，哎呀妈呀，这孩子太硬实了。大胖媳妇过来了，老姨，这个床你上你也翻，你上你也翻。到了拿铁这儿呢，拿铁跟他姐不一样，什么抬头翻身还真都挺早，尤其是长牙早，哎呀妈，2小排。我妈非常开心呢，到处显摆，一会儿就让拿铁笑。为了堵住大胖媳妇的嘴，我妈直接告他，你不用不理解，你爱理解不理解，3岁看老，长牙快，啥都快。大胖媳妇说，妈，你知道世界上牙最多的动物是啥不？是蜗牛。这个动物吧，除了长牙，啥都慢，啥都慢。拿铁出生的时候5斤8两，我妈逢人便说7斤。大胖媳妇就问我+2是什么风俗？报虚岁啊。然后前2天在楼下，我妈看着一个跟拿铁一样大的小孩，27斤，我妈张嘴就说，我孙子28。大胖媳妇说，拿铁不是26吗？这就是随机还是随便的？咱妈以前是不是干过屠夫？怎么报斤数的时候总是有点莫须有的成分在呢？我妈就说，大老人你不懂，就是这个心情。我的孙子那就得胖乎，哎，白胖白胖的。大胖媳妇说，那不是我吗？那以后出门我给你装会孙子呗。我就劝我妈，我说心情可以理解啊，但是拿铁人是标准体重，你非得整的跟他爸一样干啥呀？他吃的香，拉的臭，26斤腱子肉，这不喝了6个月诺能运会吗？吸收好，身体好，一点不虚胖，里边都是天然 OPO， 而且他姥不也老说吗？天然的才是最好的。拿铁过年带回去，俺家人都说壮实了，我还跟我嫂子说，我说我强烈推荐你给我大侄儿整上。最近我妈可老自豪了，全天岭都知道拿铁已经会倒背唐诗300首了。黄河入海，欲穷千里，更上一层。大胖媳妇都说我儿子这唐诗硬背出了3句半的格式，跟3句半似的。反正我是觉得啊，孩子到底是2岁还是2岁1个月背黄河入海流，没有啥本质区别。如果哪天他们自己主动思考了一下，问你黄河为啥入海流，我觉得那时候孩子那个动脑能力那是更上一层楼。我觉得现在的问题不是他汉语比你好，他头发比你多。哼，烦死了。